娘子，宁不疑这个逆贼弑父弄兵，犯下滔天大罪，罪无可恕。你若不束手就擒，休要怪我了。 既你从未把我当成同行之人，那我问你，我与你，在你母亲临危前，你也必为盟，算作是什么？我说过，你不是孤身一人，你不必怕，我与你同生共死。我别无选择。 你不该来的。可是我还是来了，全家上下全为救你而来。你说你自小不曾被真心疼爱过，我来疼爱你了。你说你喜欢烟火气，我嫁人给你了。为何此时此刻，你就不能放下仇恨，好好为我想想？ 少少，与你只是15年前的一场家国仇恨，与我，那是亲眼所见，压在我心头数年的血海深仇。你可知我每日睡去？ 耳边皆是孤城亡魂的声音声，眼前皆是父母兄弟惨死在面前的血肉残状，这一切太重了，太重了，我放不下，我也不会放下。 少商，我自知对不住你，我对不住你，但我现已是天下罪人，唯有死，才不会连累你们全家。宁不疑。 若你今日敢弃我一人，我陈少商对天起誓，此生此世绝不缘由，生生世世也绝不缘由。我从不肯奢望你缘由，陈少商。 少商，好好活着。对不起。宁不疑。
女公子，喝药。怎么办？